Welcome to 喜来登。来这边。明天还有什么行程？明天上午没有什么安排，下午有2个会议。如果可以，尽量把我的行程安排的满一点。是我尽量安排。对了，顾总，今天晚上还要给您安排其他的行程吗？不用了，拿几瓶酒到我的房间。哎。 等一下，祝你在新加坡玩得开心。妹夫，这么巧，我也住这层。嗨，嗨，小姐，您这是有事儿吗？可不可以帮我一个忙？不知道小姐这忙要我怎么帮呢？我是张叶达的人。恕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我不知道小姐您竟然是张总的人。张总，先进来再说吧。这也不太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？我又不会吃了。进来。哎。 既然你知道我是张总的人，该怎么做不用我教你吧？明白。千万别让我失望。在你身边的人终于是我了。我等这一刻等得太久了。我都迫不及待想看你明天早上醒来的锦溪。 西城，你醒了？你怎么会在我房间？啊！西城，你怎么了？我问你，你怎么会在我房间？你好好看看，这里是我的房间，是你昨天主动找我的。
西城，你怎么喝成这样？这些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这肯定是你故意的，苏妍希，我告诉你，这肯定又是你的阴谋诡计，我是不会上你的当的。还有，我告诉你，如果这件事让第3个人知道，我一定饶不了你。那就由不得你了。